午安。很高兴哦，哇，我们有那，因为这其实是我们统一证券第一次代表统一证券参赛啊。那这次的咨询的过程当中，我觉得大家的水准真的都很高，今年的水平真的很高。我们听说上午场的那个案组把16队全部都圈进去了，大家都有拿到那个案组资料。好了，这边。那接下来的这个案例，就是说案主本身人真的还蛮有趣的，对，他对于理财这个方面他很 open， 他觉得资讯来我都 OK， 他都可以参考，所以其实在这个地方，然后再加上说他其实对家人的这个部分他很 care， 对，那他跟家人谈过，就是也跟小孩子有过说，他对小孩子教育这块很有意思的地方在于说，他说小孩子到大学自己去赚生活费，他们支付学费。也因此这样子，那我们在整个规划的过程当中呢，我们比较把它做了一个整理。那我们慢慢来看。陈先生他们一家4口，啊，先生、太太、哥哥、妹妹。按座键。好，陈先生跟陈太太结婚之后呢 ，OK， 哥哥出生，妹妹出生，到现在之后呢，他们的财务规划是希望说未来能够在2020年左右买车，预算80万，然后接下来大概每10年左右换车吧。那接下来呢，在小孩子哥哥跟妹妹比较大了之后呢，他们希望从现在的国内旅游变国外旅游，每年大概是20万。然后呢，哥哥跟妹妹念到高等教育，大概是大学吧。我们在那个 Money101的网站去查到说，大概我们参考的数字，现在的小学差不多7万1年，然后中学都7万5，大学都要6万3，然后再来是他们的退休，他们希望能够去投资民宿，在那边做一个退休动作，大概预算是1500万。所以呢，那看到说陈先生跟蔡太他们家目前是由陈先生一个人支持的这个家庭经济，他是占100%的收入。如果他收入的部分的话呢，太太目前是没有，但是先生也说了，先生说他鼓励太太出去工作，那目的除了说，你增加家里的一个收入来源，然后有个支配的所得之外，那他也希望说，太太出去职场去接触会比较好。那我们大概看一下他们家大概状况啊，先生现在40，然后太太39岁，那哥哥是6岁，妹妹是4岁。那目前他们投保单位以及投保金额，那简单带过去就好。对，因为我都不想耽误大家太多时间，有点杂。可是有一点说，他们家总保费这边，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去算过，总保费什么总保费？他们家的劳保、健保、国民年金之类的，一年要花掉8万块。很多人连商业保险不见得一年都会到8万块。这是收入，他们家的收入跟支出，我们看大概的部分就好了。生活支出占了整个收入的45%。然后呢，它的投资储蓄跟理财支出这一块拉到右边来。理财支出一般来说，我们会包含了保费的支出，还有它的那个利息、顾问费用之类的。它在这块理财支出当中，储蓄险就占了66%，它有3档储蓄险，它的保险费只占了33%，而且每年目前只有7万多块钱。那生活支出其实还蛮 OK 的45%。那我们在这边特别帮他做了一个比率。比较能够去参考，比如它的储蓄率21，其实有点低，对。那生活消费率达到46%，以及理财支出这个刚刚讲过，然后总支出率达到了78%，也就是说，爸爸目前赚100%的钱，家里大概要花掉80%，剩的没有很多 ，OK。然后这是资产状况，其实有一点要讲的说，我们都知道他有投资太阳能电厂38%，占了他总资产当中38%，太阳能电厂投资了130万。就想一下说，38%这个我们谈资产的时候，一个很重要的叫流动性、变现性。太阳能电厂就安主所说的，大概有18年不能动，不能动。那当到期的时候，你可以把这当初投的本金领回来。可是这个38%它咬住了它资产变现性，我们不是说它不好，可以，但是能够活用剩下的部分在这边。然后它的定期存款25%。大部分集中在共同基金33%，有价证券只有4%。OK， 那他们目前的那个家里的那个资产的持有的比例，先生200多万，
太太70几万，有部分是定存跟那个股票，然后哥哥跟妹妹的部分16万跟8万8，基本上我们就当做它是红包钱，就不规划了。对，那这个陈先生他们家有个很棒的地方是，他们家没有负债，他没有任何的负债，他的消费负债权数、总负债权数通通都是零，也没有融资比率。所以以他的状况来说，规划他的资产的部分怎么成长，这是其中一个关键。那这是他的基金的分配的状况。那这边有几个地方说，他分得很散，他分得非常散。然后我们看到他投资权重的部分，他的2档比较大的都集中在欧元。接下来他的美国的部分，这占得其他大多数。不知道为什么他的台币只有1.63，台湾市场真的有那么糟糕吗？应该还好吧。对。这是他证券持有。那其实从他的证券持有的这个，因为那时候有问他，他是说，太太在玩，大部分家庭大概都是这样，老公去上班，然后老婆在家玩股票，我们家也是啊，我妈也这样。但是通常都会出现一个状况，我那一天在咨询的时候就问陈先生嘛，老婆操盘这样子玩，你会不会干涉？你给他20万玩，下个月剩10万，你会不会干涉？你给他20万玩，下个月变30万，你会不会分担？他说原则上不干涉。那以太太这样子，如果这是太太在操的话，其实这几档股票有没有什么相关性？产业面没有，最大的相关性在哪边？在他们的现金的殖利率很高。那我们如果把它拉开来看的话，那它这个龙城纸业，这是大概到10月底的资料，走了这一段。好，问题是，这个如果是我们协理来讲，会很精彩。哇，这边打底上来，这个趋势有没有？到这边跌下来，怎么不卖呢？这个有空再请他上来跟我分享其实呢，我们在看他这个，其实他的股票比较像什么？玩好玩而已，还在试，他还没有真的下去投。对，那只是说站在投资的这样的立场，说实在话，刚刚我有听到说1%的风险要多少？其实所有的投资人是什么？是研究家。真正的这个投资人是研究家。你为什么买这档股票？这家公司在做什么？它的财报你看得懂吗？营收转到现金那条路你看得到吗？有没有隐藏资产？复兴航空，复兴航空事情爆发的时候，当天有一个网站叫财报狗啊，财报狗就文章出来了，说什么？这家公司连3季都要亏损了，没有现金啊。它收掉有没有合理？合理。再往前一点，有一档股票那时候日本说要买，开价128，哪一档我就不讲了。现在还要求偿，一堆人要求偿，我有没有客户跳下去买？有，他就打来跟我讲说，我要买这档，他要申购。试着想一想嘛，有什么好理由现在是90块钱，日本人要用128来买它，这家公司还要用90块卖你，有没有这么好事情？为什么公司自己不买？财报都看得到。这个我还是带过，我觉得重点在规划。那这是他们家目前现有的商业保险。我们刚才有看到，他们家老公保劳保，老婆现在保国民年金，2个哥哥跟妹妹，哥哥跟妹妹其实现在以高中职以下来说都有学生团体保险，今年应该是由3张美方承做，台银发到。正常来说，身故应该是100万，残废应该是100万。然后是5万块的住院的最高额度每一次。那这边我们做了一个简单整理。接下来我们用的是新版的 Kiss 软体，其实没有什么太大差别，可能计算上有一点点差别，这个要问理事长。现况我们把现况输入进去一样，收入、支出、资产负债这些。那设定的主要做数据设定部分，我们做的比较保守一点。在过去的1981到2016年间，消费者物价指数，也就是我们所谓的通货膨胀率。年增率这边平均起来是1.568，586，然后我们做2%，保守一点。然后高等教育学长那个年成长率，这里有一个问题是说，曾经高等教育学费被动涨，被动涨解放了之后呢，有一段时间高等教育学费调得很高，然后现在呢被限制在多少？那边现在3%或5%，而且大学的学费你要调整，你必须先申请教育部核了才会过，所以不见得会让我们这边，它平均是2点，我们设3%。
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其实家庭收入保障要多久？我们刚刚是不是讲过，先生是目前整个家庭100%收入来源，也就是先生如果倒下的话，发生什么事情？这个家目前他们没有房贷嘛，房子他住在老爸老妈家嘛，2个小孩的教育费用会是问题，换车基本上也不用想了，什么60、65岁去台东买一块地退休，我够领，家庭支出还会出现那个开天窗，所以收入保障期间我们设定在什么时候？设定在妹妹上大学毕业，现在4岁，18年后22岁 ，OK， 这是一个。接下来我们直接看到那个现况模拟图，那套用一下，每一个长条图对最左边，每一个长条图代表是当年度的家庭支出 ，OK， 好，这一条凸了一点点出来，对过来200万。那每一条长条图里面的颜色，蓝色代表说收入，绿色呢代表是投资报酬，黄色代表本金，红色就是不够。我又按到了，我什么东西啊？放一只好不好？我举掉。那像这个秃秃的为什么？他买车嘛，买车每10年每20年一次嘛。那这条最秃的呢，我们预定他60岁的时候干嘛？去台东真的买房子买地，然后盖民宿干嘛之类的，1500万，拉起来总共大概其实大概还有额外的开销大概300万。我们可以看到，如果以现况来说，现在的收入状况，还有他的那个资产报酬状况的话，他大概买完之后，他买下去负债也就算了，后面大概就空掉了。资产状况也是，主要看绿色这条。从现在开始，我希望各位跟我看绿色这条，这是你的资产走势。那它买下去之后，整个掉下来 ，minus 之后继续往下走，代表你后面你的资产就没有成长能力，而且你每年几乎没有结余 ，minus。OK， 那寿险保障的部分也是，其实它的寿险以先生来说，假设他明年发生风险，事实他收入中断了，家里没有收入了，家庭支出要不要走？小孩子要不要念书？要不要吃饭？都要。红色的线对左边支出照走，蓝色的线我在这一年拿到保险金，包括了什么？劳保的给付，包括他现在有的商业保险给付。那能够支撑家里多久？他的资产只能够到这边而已。然后接着，如果后面的计划继续走 ，minus， 太太好一点，因为收入都在先生身上。太太状况好像太太如果倒下的话，领的没有很多，没有太太没有钱多了，但是还可以成长，因为钱都先生在赚嘛。所以呢，我们尝试做第一个动作，太太加入战局。当太太如果在小孩子大一点的时候，有个50万收入就好，不要太多。嘿，看有没有看到差别就出来了。如果跟原本比的话，太太工作真是好事啊，真的。资产状况原本这一条崩的比较没那么严重，而且呢，前面的这个每年的年度结余开始出现了，跟原本的比。然后呢，保险部分基本上没什么差，所以没动。但是呢，因为太太加入战局，先生这边怎么样？得到一点舒缓。即使先生倒下，那他家庭支出还可以撑一阵子啊。但是这一条，这个他们希望去退休台东民宿买那个民宿退休目标，基本上不太可能实现。OK。所以接下来我们再做一个动作，我解释一下。刚刚我们是有看到，就是说他买的基金、买的股票那一些东西，我们试着去做了一个计算。先生说嘛，他从2010年之后继续买股票，而且用定期定额的方式，每个月18000块钱，然后控制在8档股票当中选6档。我会不会讲太快？可以哦，大家都很专业嘛。我们去计算过这当中的报酬率，平均出来如果他乖乖的照买的话，3.69%。有很好吗？我不知道，可能吧。3.69%，我们试着把它调到50看，很漂亮，对，真的很漂亮。跟原本的比，哇，人生多美好啊！而且重点是什么？撑住了，这个地方撑住了，原本掉下去的呢，撑住了。我才调多少啊？3.69到50多少？1.31耶，我才调1.31耶，它差不多是现在一个定存的利率而已。保险没动嘛，所以原则上保险没什么差嘛。再来，保险没动到，动保险。我们增加什么？刚刚是不是讲到家庭收入保障几年？18年，先增加1000万的寿险，太太加800万，
特定商品把它补齐，出援手术的地方让它用实支实付去 cover，20万跟30万，其实大家大概一眼看就知道这什么商品了。重点是我们也是用定期险做，可是定期险的保费费率会随着年龄提高而怎么样增加？你们有没有去算过这个？这是家庭所有的定期险的保费，我把它拉出来了。假设明年开始缴，全家大概缴在15万左右。随着年龄增加，好，两个哥哥跟妹妹呢，让他们缴到大学就好，大学毕业以后自己缴。所以呢，在这一段的地方，爸爸妈妈有一个负担减掉了。所有的保费大概在60开始起飞，在65的时候往上，哇，到这边年交保费要到快100万。超贵，可是我们要的是保障，所以我看好一点点。如果以先生来说，这边可以领到1000多，倒下的话继续走，走到这边这一块大概差额啦，还差个几百万，跟原本比。啊，如果今天倒下的是太太，哇，这差额就出来了，而且可以满足这个。可以满足他要去那个台东退休住民宿的这个计划，所以在跟之前的比下，如果说我们刚刚是买1000万的定期寿险，我们是买了150万重大伤病，我们是不是还买了20万跟30万的手术还有医疗？这些钱是什么？这些钱是我当时无法承受的风险。我现在如果可以承受的话呢，我们做了一个动作，我们把60到60岁以后的保费砍掉。为什么？回去看一下。如果是这一条的话，60岁以后，你的资产大概都还撑住。于是我把它砍掉，我们看看资产会怎么走。反应比较好。把60岁保费砍掉之后，后面只差一点点，缺口只出现一点点。然后呢，重点是资产的部分，好，没什么改变，要撑住，降得比较慢，对吧？到这边我一样可以照做，然后呢，花到底的时候是81、82岁了，只差一点点，跟原本的比，到这边就已经 minus 不知道哪一颗星球去了。所以最后我们再做一个动作，就是那1%，就是那1%，5到6就是那1%，这个大家都会看得很漂亮，对，撑住了。我们回头来看他的投资出了什么问题。首先，他买了8档基金，18000买在8档基金当中呢，大家听过 MSCI？ 你买的基金有没有打败大盘？你花钱请基金经理人扣了手续费，给他管理，给他经理费，你目的是为了什么？打败当下那个市场指数嘛，当地市场指数嘛。结果呢，他买了4档，只有4档打败，而且这市场当中呢过于分散。可能看不太到，像他这个富达欧洲，占他投资比例25%，整个年化下来5年的报酬率只有0.89，线走得很漂亮，哦，线往上走，哇，我在这边买低买，这边高卖，我可以赚20%。可是我忘了两个地方，第一个，陈先生说过，他停损不停利，基金赔钱他砍掉，大家应该发现了吧？基金赔钱是什么？如果你看的市场是 OK 的。基金的波动下去那个时候是你买的时候最好的时候，为什么？因为单位数买多了。第二个，它的分散当中，我刚说它台币有点少嘛，然后整个权重加起来，我们加的就是这个权重，加到3.69，因为他买的，而且他几乎都买在那个境外基金当中，所以其实再去把那个汇率拉出来看的话。最近的欧元对台币5年是这样，稍微往下走，啊，美元对台币稍微往上。换句话说，它的基金资产当中，美元的净值会比较高，价值比较高。它是欧元部分的会比较差，为什么？汇损，它会有汇损的问题。可是光它欧洲就占了多少？占40左右。这是一个可以被检讨，而且它过于分散，这是重点，它过于分散。如果你的基金没有打败大盘，那你在整个定期定额过程当中，线在往上，你其实在垫高你的投资成本，你应该停利，这大家都知道。我们也去做过一个，我们去做过计算，
这个光我去拉那个历史资料，我大概做了3天吧。我把0050过去从以前到现在的那个每天的那个数字直接踢到那个 Excel 里面去，然后去拉最近1年的，如果你定期定额再含它的那个股利的报酬，没有很难看，说实在话啦，有没有很糟糕？没有啊，那差别在哪边 ？ETF 是被动追踪啊，我的成本怎么样？手续费低，管理费低，而且变现性高。它基金的部分，有的那个境外基金，你可能要 T+5、T+7才能赎得回来，你还有汇兑的风险。那再加上台湾其实最近 ETF 越来越热门，我们除了有对台湾50只最强股票的那个指数之外，我们还有对什么 S&P 500，我们还有黄金，我们还有原油，这些都有对。所以在这以陈先生来说，他也讲过，他会看财经节目，他对国际的经济这个会开始有在学习有概念。其实你对整个你懂一点经济的时候，在国际在操这种比较类似原物料啊、油价啊之类的，不是很难上手。年化标准差，这是最新的资料，这档是什么？0056，殖利率多少？5.6。我没有觉得1%很难。所以这个 case 其实我们给的建议会方向。以保险来说，保险是用来保障承受不起的损失。你现在承受不起，10年后不见得承受不起，20年后不见得承受不起。一个阶段一个阶段，我们要定期去检视。再来，我们要优先考虑短期高保障的定期险，就像刚刚那个样子。其实我在配他们家的定期寿险的时候，我甚至让他每年减额100万。我也是用 Excel 表把保费打出来。重大伤病配合实支实付，这个很重要。在座可能很多人有买癌症险，癌症险如果当做主约终身的话，1年30岁男生要多少钱？可能要快2万吧。赔什么？化疗赔一次赔1000，重大伤病你只要癌症确诊，重大疾病癌症确诊，200万直接下来拿去看医生。以重大疾病配医疗实支实付，包你住院包你医疗，而且很便宜，真的便宜。你再用癌症险去做它做辅助。投资的部分，它股票比率要提高股票比率，然后它不要太分散，放鸡蛋的篮子不用太多，还有挑选基金经理人，如果你不会看人，就看市场吧，基金停利不停损啊。最后，我很高兴真的代表统一集团参加这个竞赛。那其实我们高荣高协理在今年的这一次上面，给了我们很多的鼓励跟激励。他甚至还在单位里面弄财管小组。我想，未来第一线从业人员大部分来说，这是趋势。那我很高兴，那个林理事长，我看着他 kiss 从零到有，真的。OK， 那这是我们以上报告，我是第2个 Elementary， 我是统一证券代表协会，谢谢大家。谢谢。